小白，我有喜欢的人了。真是个呆子。那你陪我赶考，我也为你做点什么？就这么说定了。我要努力，我可以。老天爷在回答我，说说你，说说你。我要成为好狐仙。我多么希望你不是我的犯人。一定能成为狐仙的，还是个好狐仙。